台北市线上教学影片高中化学科。这一节的讲题是多质子酸，主讲的是和平高中张荣耀老师。这一节学习的重点有四点。好，第一点，我们认识一下多质子酸的意义。第二点，我们介绍几个常见的多质子酸。第三点，我们借由多质子酸计算的实例来更了解多质子酸的相关特性。最后，我们再归纳多质子酸溶液当中的平衡关系。请看重点一，多质子酸的意义。如果某一个酸可以解离出两个或两个以上的氢离子，我们就把这样的酸称之为多质子酸或者是多元酸。那其中如果有两个可以解离的氢离子，我们就把它称之为双质子酸。以下是几个常见的多质子酸。在二质子酸部分有氢硫酸、硫酸、亚硫酸、碳酸、草酸、亚磷酸等。那我们以硫酸当例子，硫酸的话在溶液当中会做两步骤的解离，其中第一个步骤它会先解离出硫酸氢根离子以及氢离子，在第二步骤解离当中，它会由硫酸氢根离子再继续解离为硫酸根离子以及氢离子。磷酸是一种三质子酸。以下这张表是在25°C之下几个常见的多质子酸以及它的解离常数。那我们以硫酸的解离作为例子来说，它的第一步骤解离常数极大，但是它的第二步骤解离常数却小了很多。但因为它的 K1 值极大，因此我们还是将硫酸视为是强酸，只是说溶液当中的氢离子浓度应该主要是由第一阶段解离所决定。那通常多质子酸它的第二步骤甚至是第三步骤解离常数会比第一步骤解离小了很多。以氢硫酸为例子来说，我们发现它的第一步骤解离跟第二步骤解离常数来比大概差了有10^-4左右。那通常我们可以说多质子酸在第一步骤所解离出来的离子常常会造成第二步骤解离的同一子效应，使得第二步骤甚至是第三步骤的解离更为不利。另外在磷酸的解离中，磷酸会分成三个步骤的解离，而它的这三个步骤的 K 值来比大概分别也差了10^-5。于是在第三步骤解离当中的磷酸根离子浓度将会非常的稀少。好，那在讲第三个重点之前，我们先想一个问题。如果我现在有一个氢硫酸溶液 0.1 m， 溶液当中到底解离出来的氢离子浓度应该是多少呢？好，那有同学说因为氢硫酸是个双质子酸，所以它应该会解离出两倍的氢离子，于是氢离子浓度应该是 0.2 m。 诶，那究竟是不是这样子呢？我们就很快的再复习一次多质子酸溶液的几个特性。多质子酸能够解离出两个氢离子，而双质子酸当中有两个可以解离的氢离子。多质子酸的水溶液是逐步解离的，而它的解离常数依序为 Ka1、Ka2、Ka3。多质子酸它会多次解离，而且会产生同离子效应。好，那我们就来看以下这个例子。如果氢硫酸的初浓度是 0.1 m， 那我们说氢硫酸事实上它应该会进行两步骤的解离才对。在第一步骤当中，氢硫酸先解离出氢离子以及硫氢根离子，在第二步骤解离中，硫氢根离子再继续部分解离出氢离子以及硫离子。那我们考虑一开始的初浓度
以及平衡浓度的关系。如果一开始氢硫酸有 0.1 μ 的话，那我们假设它的实际解离量是 x， 于是最后氢硫酸溶液中氢硫酸的浓度应该是 0.1 减 x， 而氢离子以及硫氢根离子浓度分别都是 x。 但是在同一个溶液当中，硫化氢离子跟氢离子它们的浓度又会因为第二次解离，最后的平衡浓度又有调整。其中我们假设硫化氢离子如果它在第二次解离中部分解离出了 Y， 而氢离子浓度就会再加 Y， 那硫离子浓度也是 Y。 那最后因为在同一个溶液当中，所以第一次解离当中的氢离子浓度跟硫化氢浓度就要因此而调整。那我们可以发现，在同一个溶液当中，第一步骤解离产生的氢离子以及第二步骤解离当中的氢离子，两者的浓度应该要相同。那我们分别就这两步骤的解离列出它的平衡常数，我们将刚刚这些推论的数值带到这个 Ka1 值中，我们列式成为这样的形式。那已知 Ka1 值是 1.1 乘上10的负7次方。同样的方式，第二次解离当中哦，我们也可以列出硫氢根离子它的 Ka2。那在第二次解离常数当中，硫氢根离子浓度是 x 减 y， 而氢离子浓度跟硫离子浓度分别是 x 加 y 跟 y， 而已知它的 Ka2 值是 1.0 乘上10的负14次方。因为 0.1 是极大于 x 的，而且对氢硫酸来说，它的第一步骤解离常数是远大于第二步骤解离的，因此我们可以推测说，在氢硫酸溶液解离出来的氢离子几乎绝大多数是来自于第一阶段的解离，也就是 x 远大于 y。 那因此我们可以说，最后达到平衡时的氢硫酸溶液，其中的氢硫酸分子浓度应该会近似于 0.1， 而氢离子浓度应该就近似于 x。 此外，硫氢根离子本来是 x 加 y， 就会近似于 x， 而硫离子浓度会等于 y。那我们再把刚刚这些条件带到原来的 K1 的列式中，我们就会发现，在刚刚的平衡式里，因为 x 加 y 趋近于 x， 而 x 减 y 呢也会近似于 x， 那 0.1 减 x 呢最后会趋近于 0.1， 以至于说上面的式子我们可以简化为 s 平方等于 0.1 再乘上 1.1 乘上10的负7次方。那最后呢， s 大概可以计算得出来等于1乘上10的负4次方 m。 那另外在第二个式子当中，同样的，因为 x 减 y 当中y 趋近于零，于是 x 跟 x 互相消去的结果，这里的 y 就会近似于1乘上10的负14次方 m。 那同学有没有发现，这个数值其实就跟氢硫酸的第二步骤解离常数是相同的。